那个小书生到底在哪儿？嗯，我不知道。他们是鱼妖，上次河边那群是黑鱼妖，黑鱼妖更凶狠。嗯，你要做什么？放开他！不要放开他！放开他！我跟你拼了啦！我跟你们拼了！小金鱼，我实在是不想为难你，但是你不说呀，跟我到长生殿走一趟吧，到那咱俩好好聊一聊。带走，放开我。什么事了，小晴？婆婆，小晴，公子，婆婆要我去找你，我没想到回来的时候还有妖他们过来了，把婆婆他们带走了，怎么办呀？没想到你们鱼的关系比我们人都还复杂。行了，你别哭了好不好？我本来是过来抓鱼妖的，你现在让我救鱼妖，不行，我去救他们。哎，你救什么啊？过来过来过来，他们鱼妖的事儿，关你什么事儿？啊？什么不关我事？小晴和婆婆他们是为了我被抓的，就算是鱼妖。那也是好鱼妖。道长，道长，走啊！救救我们吧！哎呀，算了算了算了，算我送你个人情，拿，就带法器，说不定关键时刻还能救你一命。别再烦我了啊，我还有正事儿。喂，你真走了？灵儿放心，我会想办法找到他们。